这个人怎么这么面熟啊？是海峰的老师啊！哎，糟了，糟了！你惨了，你惨了！赶快躲起来！你的老师因为你逃课，现在到我们的家里来找你了。爷爷，要赶快躲起来的人是你啊！因为我前几天请假，跟老师说是您去世了，所以我才没上学啊。哎呀，你这个兔崽子，你咒我死了，看今天我不把你打死。嘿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你好，我今天头七，我回来看看，不好意思让老师您受惊了。